范闲求见。陛下，有人放火。你放的吧？我是来护驾的。护驾？火呢？灭了。灭了护什么驾？臣担忧陛下安危啊！百姓，进来。我检查的仔细一点，一点火苗都不要留。您看这火折子，火折子，这火像是人为的呀。这火起的确实蹊跷，要是真有刺客，此处高悬崖壁最难防范。哼，陛下还是回京都暂避一下。朕这一生什么样的风浪没经过，一把没燃起的火，就给你吓成了这个样子。陛下一生遇刺43次，从未退。所以陛下今日旨意还是不退，还不服啊？完全不服。你这是抗旨？不是我想抗旨，遇到今天这种情况，在场各位都想抗旨。我没有。陛下是庆国之主，也是万民之主，一人身系天下安危。如今悬空庙有自杀风险，陛下下旨不退，这旨意我等要是接了，才是对陛下忠诚不绝对。所谓忠臣，就是即便抗旨，也要护陛下周全。不是花中偏爱菊，此花开尽更无花。行了，真是美不胜收啊！陛下不妨问问几位殿下是否和臣想的一样。父皇，范闲说的不无道理。陛下一人系天下安危，不可不察。你们可是真能说呀！句句肺腑之言。奇怪，范建怎么教出你这么个儿子？回陛下，臣在儋州长大，无人教导，野蛮生长。你前半生受了不少苦，但是你自打到了京都，可谓是意气风发，所以长辈不欠你什么。陛下说了算。好了，别再摆朕的兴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吃酒赏花。来，我们喝上一杯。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朕把李承泽禁足了半年，你满意了吧？我哪敢？去，和他喝一杯。殿下，你我之间不是私怨，该满意的也是国法，并不是我。你我之间总要做个了结，等着那一天，来日方长，指日可待。陛下，那喝完了。有刺客！保护陛下！保护陛下！
说四顾剑有个弟弟自幼离家出走，抓着他，我倒要看看这兄弟二人是不是痴呆之徒。守好，陛下。你草率了。保护陛下！陛下，怎么范闲一个人追过去了？你怎么不关心朕的安危啊？陛下气运如钟，自然有惊无险。可我儿子……别担心，近卫封山，范闲不会有事儿。可是，来，陪朕赏花。小范大人，你不累啊？行刺之后，不躲进山林，还想回京都？没想到小范大人追得这么紧。我说的是回京都，你不反驳，说明你就在京都。你在这胡说八道，我顺着你便是了，何必反驳呢？你说的没错，刚才那句我纯属胡扯，但你现在这反应啊，我反倒认定，你确实一直藏身京都。重要吗？禁卫的包围你了若指掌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本不想伤你啊。你是四顾剑的弟弟。你的毒烟用完了，3支弩箭用完了，头上的银针也用完了，现在就剩下一把匕首，你还想如何呀？禁卫很快就到，时间来得及。
范闲，你的真气怎么突然乱了？怎么样了？陛下，有些麻烦。他不就是中了一刀吗？刀上有毒，解毒啊！是什么毒还不清楚。之前呢，臣曾经去过范府，就已经发现他内息紊乱、经脉逆行的状况。回到太医院，臣查了不少的医书，这才判定，小范大人的真气是不受控制了，造成了内息逆行。这一战，小范大人真气失控，遭受了外伤，又中了毒，这每一样都是要命的，更何况急于一身。你确定他的真气荡然无存了？臣确定。那会怎么样呢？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找一个跟他练同样真气的人，让那个人消耗真气，重整小范大人的经脉。虽然这样那人的真气会受损，但是毕竟是救了一条性命。同样真气的人，是在这个世上还没有第二个人啊，那就难了。那你就陪葬吧。啊，陛下。看你自己的命吧。这位就是范府嫡女范若若。借一步说话。若若姑娘，你懂医术？我哥教过我。好，那你会解毒吗？不懂。治真气逆行呢？不会。那你怎么救他？我救不了他。
能救我哥的只有他自己，我能做的只是让他醒过来。那姑娘准备怎么做？我哥跟我说过，有一个刺激神智、让人清醒的穴位。那这个法子你之前对多少人用过？一个也没有。啊？这也太冒险了。如果不用针，能行吗？那就不要犹豫了。散！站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怎么样？自己人无妨。范闲醒了，他亲自开口，原话是：要3处冷师兄入宫。好。刺伤范闲的白衣剑客消失无踪，可以确认的是，他在京都。你继续查。那个人是四顾剑的弟弟。陛下的眼光不会错的。九品上的身手，躲在京都，监察院却丝毫不知。虽有蹊跷，我要找出答案。禁卫布防，他都了如指掌。您觉着这代表了什么？有内贼。我查了此人的案卷，结果呢，一片空白。这不合理。这般人物，多多少少都会有文册留存。所以我怀疑，监察院内就有刺客内应。和四顾剑有关的文册，只有各大主办和我有权调用。或许内应之人就是监察院主办。院长，我想暗中调查。怎么把我抛开了？什么人都有可能蒙蔽，唯独院长不会。为什么？院长心中自有大义。继续查吧。是。老师兄今天没服毒啊！哎呦，又幸亏没服嘛，那不然耽误大事了。小师弟，你知道中的什么毒吗？知道。好，那就能解。那匕首上用的是硝石矿脉之毒，那是东一城的风格。刺客是四顾剑的弟弟。你管他谁弟弟？我先给你解毒啊。东一城啊，用毒路数虽偏，倒也难不倒咱们3处。要不然先试试。我信师兄的。这是内服，我现在给你外服，我得现磨啊。并未解毒，怎么会呢？原来是毒入了肺腑了。
侵入肺腑，这到这儿。其实，做个手术就行。手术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剖开伤口，清理肺腑。世上哪有这么解毒的？这开膛破腹，人不就死了？什么副作也是等死。这闻所未闻的事情，谁能胜任呢？需要一个手特别稳的人。我来。我的手是最稳的。一会儿场面会有点血腥。婉儿，要不你先出去。我陪着你。有几成把握啊？哎呦我天哪，你自己都没把握呀？不试试就死定了。哦，那得试试啊。动刀吧。等等，动刀之前还有几个事儿要准备一下。你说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手术床啊，无影灯，什么？全面消毒。你们能不能对我好一点啊？这都要开膛破肚了，最起码打扫一下卫生吧。哦，好。这世上有种东西叫细菌。什么细菌？啊？肉眼看不见的细菌。什么细菌？别废话了，按我哥说的做。哦，好。躺下。小师弟，我用焚毒伞擦了很多遍，又用避秽香也是熏了很多次，按照你说的都清理干净了。你说的那个细什么的应该没了。药好了。马钱子不行啊，会睡过去。这不睡过去怎么开膛破肚？不能睡。具体怎么手术，我得指挥。你自己不行吗？可我只划过水果。师兄，用格罗方吧。这个从古至今啊，从天到地，就没人敢这么用过。今儿咱们就开个先河。你得给若若擦汗，她才是主刀。哥，开始吧。哦，没事儿，开始吧。别紧张。小心哥，没事啊。没事。你怎么一直不动呢？你竖过来。你手挺稳的。我只划过水果。没事，足够了，别怕。
我不是害怕，我是不知道人的皮肉有多厚，不知道怎么下啊。我靠，早知道给你装山猪了。这该怎么办呀？哥。继续。他要是困，先让他回去睡吧。范闲救了他的命，他怎么能睡呢？我不困。娘，大表哥他没事吧？多血啊！吉人自有天相吧。老爷，喝点茶吧。我不喝。你听听你的声音呀。哎，烫。没事。老爷，如果担心，就去宫里看看吧。不可。他可是你儿子呀。人在宫中，无照莫入。儿子都不行。就是儿子，才不行呢。那么多太医，为什么让若若去治呢？没事的，一定没事的。哎，烫！这怎么了？这陛下口谕，范闲有伤，不宜打扰，请太子与诸位先回宫，他日再来。伤势如何了？已经开膛破肚了。那范闲他，小范大人在乐。乐？他都被开膛了，他乐什么？他笑什么呀？用的格罗方，那是迷药，估计是出现幻觉了。啊！哥，你伤口流血了。截图。止血。然后按我教你的缝上。别紧张，哥信你。好。缝上，用什么缝？用针。那用什么线？用棉麻线？桑皮线。桑皮线怎么做？用桑树根把树皮剥掉，用内部经络做成线，缝于皮肉，最终长成一体，像这样。
那具体怎么操作？先让若若用心医治，事后再详尽告知。哎呀，是我疏忽了啊！你赶紧先救人，先救人啊！婉儿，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？你还是原来好看啊！图书馆，冰淇淋下课了，那哥们儿你一会儿替我点个到，咱们一会儿。陛下，陈院长求见。班主任来了。陛下，弄咋这白嘞？什么意思？歪歪的孩子。陛下，3名刺客的根底已经查明。范闲现在在广信宫，正在开膛破肚。如果这个医术能够传承的话，此乃殉国之大福也。说来好生奇怪，如果没有如此重创，范闲这个本事是露不出来的。随他娘。你说范闲身上还有没有其他的本事？有任何本事都会献给陛下，是吗？为了救驾，连命都不要，什么比命还重要？有道理，进来吧。说话呀！听闻谢了。没放错。范小姐，此等医术可退鬼神。恕李某斗胆恳请范小姐看在倾国百姓的份上，传赐绝学。等哥哥醒了，我再问问他。我现在叫醒他。伤成这样了，合适吗？哎呀呀，惭愧呀！
你看我这糊涂的，光想着这医术传承了。行，该收拾东西。哎呀，让我小师弟好好休息。来。哎呀，让小范大人好好休息。明天我再送汤药来。很好学。你的嘴紧张，嘴唇要破了。我也是，手术都做完了，才开始后怕。老爷，宫里急报，饭前病情稳住了，无性命之忧。不出所料，就你心慌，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为人做事，稳字当先。哎呀，这下行了，最难的一关过去了。老爷，要不我还是去宫里看看吧，没有人照顾怎么行？若若和婉儿都去了，不多我一个。不行，这怎么又不行了呢？范闲成亲，那是对我磕的头，我就是他亲娘。婉儿和若若在侧院休息了，劝他们两个不要一直守护着你，真是太不容易了。您来的真巧，我刚醒。阁楼坊药效如何啊？三处早就给出了明确的答案，我是掐着时间来的。现在怎么样？疼啊！还有什么？真气没了，经脉紊乱，真气离散。还好，命保住了。还能恢复吗？苦荷独门功法，天一道。据说能有恢复根骨之能。可外传吗？从不外传。好歹留个念想。悬空庙刺杀有结果了，陛下说，要第一时间让你知道。那我可得好好听听。第一，那个侍卫，静脉胡人，看着不像，有庆人血脉，相貌不可分辨。怎么入宫当了侍卫？当年庆国和胡人交战，占据上风，胡人派出一队人马来到京都，
求和称臣，求和失败。庆国威风四海，胡人悲惨离境，那人此时就留在了京都，事过境迁。不知为何，庆公当了侍卫。当年入宫的手续谁办的？办案的人已经死了，这是悬案。这么多年不动手，没机会。侍卫太多，要想靠近陛下，机会渺茫。这次是巧合。那个太监呢？他和你息息相关。我可不认识他。当年你娘之死，引发京都一夜血流成河，所有参与之人被黑旗斩尽杀绝。这个太监就是当年王公后人，被仆人救出，长大之后重回京都，挥刀自宫，成了太监。为了报仇？仇恨是最顽强的力量，它会在人的心里边生长，随时间茁壮，最后成为人一生唯一的主题。这话听着，怎么像是有共鸣？我只是在剖析刺客的心中所想的。那匕首怎么藏的？3年前他就负责打扫玄公庙，那个时候就把匕首藏起来了，现在才可以得空使用。白衣剑客呢？陛下眼光独到，此人正是四顾剑的弟弟。这回真是四顾剑？这次不是四顾剑，四顾剑杀尽全族，唯独放过了他的弟弟。这世上唯一想杀四顾剑的，正是他这位亲兄弟。这3个人彼此认识？不认识，没有牵连。配合这么默契，是巧合，没有商量，没有预谋，3方互不相识，轮番刺杀，这样同时开始，反而形成了杀局。这是一场神仙局，无法预判，不可复制。神仙局，如此巧合，如此天衣无缝之局，非凡人能说。凡人不行，您可以的。话可不能那么说，我哪有那样的本事啊？如果就算有的话，刺伤我的是影子。我瞧见过影子出手，他用剑时尚不好判断，弃剑之后就漏了根源。神仙局，这神仙是不是坐轮椅啊？别看了，我刚醒，不可能藏人，这儿就咱俩。太鲁莽了，真气离散，重伤未愈。如果真是我设的局，你怎么办？是你吗？我只派了影子。其他2个纯属意外。你想杀我？不是我，影子一直想跟五竹交手，没有机会。你是他唯一的亲传弟子，也就凑合了。那一剑是个意外，你忽然之间真气全无，他没有及时收得了手，所以是个意外，对吗？绝对是意外。你是想弑君？陛下对我信重，我没有理由弑君。那得问你啊，做臣子的最重要的是什么？
封城，替陛下解忧。你让我好好理一理。刺杀陛下是替陛下解忧，咱们这陛下是活得不耐烦了？那把火还记得吗？速度快，快救火！速度快！3个刺客都可以找到出处，唯有那把火，检察院全体出动，没有找到任何踪迹。更有趣的是，结果报上去之后，陛下没有深问，轻轻放过。火是陛下放的，陛下落子，从无嫌弃。那把火不够，所以才有了影子那一箭。什么叫不够？这又是放火又是行刺，究竟想要什么结果？悬空庙谋杀，震惊朝野。这件事情总要有人担责，这就是结果。宫典，大内统领护驾失职，其罪当诛。陛下保重，臣告退了。我杀了宫典，贬出京都，放逐定州，发配边郡。我就不明白了，这么大个阵仗，就为了一个宫典？他是叶仲的师弟，叶仲连上8篇奏折请罪，结果跟宫典一样，昨夜已经放逐定州，发配边郡。叶家垮了，这就是陛下想要的？不对啊，这叶流云也是叶家人，陛下何必得罪大宗师？陛下怎么想的，只有他自己知道吧。最后一个问题，四姑见的弟弟就是影子的事儿，陛下知道吗？不知道，一下子抓捕。那这和行刺有何区别？为了陛下真正的利益，我不介意让陛下受到惊吓。这话听着可不像忠臣。结果最重要。要是那一箭刺中了呢？陛下不会死。没有人真正了解陛下的底牌。我该不该把影子的身份告诉陛下？可以不说。那你就不该承认。你刚才说刺客就是影子，这件事应该埋在心里，不应该问我。是。如果真是你布的局，我问出口就已经死了。那你为什么还要问？如果是别人，我就不问了。若是别人，我也不会答。悬空庙刺杀之局，真相就是这样。好好养伤吧。说呢？他还说这场火有可能是陛下自己放的。哼，这个老东西。还说什么？还说陛下这么做是想赶走叶家。与叶家无关，但是与叶家的一个人有关。叶流云。叶流云在江南，听说是云游天下。朕给他下了12道密旨，让他回京都，他居然置若罔闻，抗旨。对，抗旨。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他是大宗师，这些人现在非常人所能匹敌。4部剑，一人一剑，守东一城数10载，100万雄兵难以靠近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
都是大宗师，这些是王法于不顾，是规矩不愤的。你说他们还是人吗？是战略性武器。错，武器没有喜怒哀乐，可能束缚他们的也只有人性了。这些所谓的大宗师，其实是这世上的顽疾。那您还赶走叶家？我是想看看叶流云是否还有所谓的亲戚。那他要是真急了，怎么收场？他叶家还有人在京都啊。叶灵儿，我跟您一起去定州。灵儿，爹，对不起你。把你留在京都，并不是为了保护你。知道爹为什么去定州吗？守备失职。那是责罚，所以，我们叶家必须有一个人留在京都。你，就是爹选出来的质子。只要你在，上面就安心。莲儿，对不起，爹只能选一个了。从今以后，再不要搞行侠仗义那一套了。记住，在京都，没爹的孩子，最好什么都别做。我明白。最近你对二殿下观感如何呀？为什么问这个？你可以嫁给他，但是别把他放在心上。为什么？如果陷进去了，就没有退路了。我懂了，我就是叶家的退路。我宁愿你不懂这些，但是没有办法，这世上总是事与愿违。谁都别恨，好好活着，我的女儿。只要是有人在，就留有余地，不是吗？叶灵儿之所以留在京都，是因为和老二的婚约。您从赐婚那天就想到今天了，为什么告诉我这些啊？降空庙朕腹背受敌，你放下了朕，去救老三是为什么？
为什么？当时那一剑，臣要是不挡，三殿下可必死。那在你的眼里，朕的命还不如老三。前有剑，后有刀，臣只能挡一个。当时看来，那一剑威胁更大，救三殿下，只不过是顺势而为。你完全可以拿老三当挡箭牌啊，你就不至于受伤嘛。事发突然，臣来不及想那么多，只想着挡箭救人。你好生歇息，等你好一些，朕带你去一个你想去的地方。在信阳，我就在想，怎么突然要给你赐婚？原来是把你当做皇族和叶家的天头了。按作用来讲，这应该算是和亲吧。要不姑姑给你添点嫁妆？姑姑，咱们是同盟。你都一败涂地了，我跟个废物同什么盟？您现在不还住在我这儿呢吗？你杀了我，出口恶气。哟，咱们可不能真疯。想想你自己，婚约便是盟约，叶家被贬，你也会被拖下水。他们一天不回京都，你中皇位的前景就一片暗淡。不过还有一条路可以走。还有路吗？有啊，杀了叶灵儿，斩断与叶家一切的关系，和他们一刀两断。李安，去趟叶家，转告叶灵儿，婚约既成，休戚与共，终有一日我会让他叶家重返京都。姑姑啊，我觉得雪中送炭好过锦上添花，况且此刻叶家需要依靠。你杀了叶灵儿，岂不更干净？不然叶家出事儿，你也跟着完蛋。叶流云还在，叶家不会垮。好吧，无聊。劳烦问一句了，姑姑，方才您是真的想帮我吗？我就是想看血流成河。那让姑姑失望了。我现在就启程回信阳。这么突然？无戏可看，待着干嘛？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父爱如山，您才是人间第一凤。老爷起了。起了。得须当户部，饭前弄来的银子得用在赈灾上。哦。都散了吧。老爷不进宫去看范闲，也不让我去，看来对的。那肯定对。人在后宫就得多考虑一些。确实不合适。想明白就好。怎么了？是头发乱了？这发冠换个颜色吧。什么颜色不颜色的？怎么我打了一个盹起来，都如此的古怪？什么情况啊？我们都听说了。听说什么了？哎呀，想了。哎呀，老爷。
范闲的亲娘是不是叶青梅？你怎么知道？那就是真的了。此事事关重大，切莫传扬。可这传闻街头巷尾都传遍了。怎会如此呢？不仅如此，还有什么？范闲是不是陛下的孩子？这事儿也传遍了。真不是老爷您的错，陛下荒唐了。府内交代下去，以后再听到这类传闻，全当谣言处理。那当然，实在不行，我做人证，大不了说范闲是我生的。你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老爷，发冠还是换个颜色吧。姑姑，您这真是准备回信阳吗？那我还能去哪？我看这都要搬空了啊。舍不得啊？那倒没有。姑姑，这名册与账本本身就是我们共有的，里面的内容但凡泄露一点，与敌国走私这罪名都算是轻的了。姑姑会害自己吗？啊，当然不会。安全第一嘛。就是因为京都太危险了，所以这些呢要姑姑替你保管。都到这局面了，姑姑还不信任我？我若是信不过你，我偷偷就搬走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两本我要留着。殿下，我有要事禀报。姑姑慢走，姑姑常来，我还有事儿，不送了。等一下，书，给姑姑路上解个闷儿。说，殿下不太对，城内传闻四起。什么传闻？街头巷尾都在议论，说范闲生母就是当年的叶青梅。叶青梅，范建和叶青梅，难怪内府会传给范闲。不是范建，范闲是陛下的儿子。这种街头传闻你也敢信？这消息传遍街头，监察院没解释没阻拦，若是假的，早该抓人了。殿下，没反应就是真的。难怪我早说过我们像。都给我停下！再说一遍，他是谁儿子？陛下，我说他娘是叶青梅。你跟我进来。监察院既有重地，你一个户部的闯进来作甚？说了吧。范闲身世，满城皆知。我知道，你知道有什么用？如何收场？还有，这消息一夜之间传遍京都，
动作之快，匪夷所思。得查，除了监察院，还有谁能做到这？是你们。准确的讲，应该到午时之后，消息才可以传遍京都。陛下的意思？这种事只有陛下点头。为什么？范闲舍身救驾，陛下感动，那就把他往绝路推。臣子变皇子，那是升迁。范闲身世藏这么多年，不就是为了他安全吗？叶青梅这3个字代表什么？有多少人爱他，就有多少人在恨他。仇恨这东西，一旦染上，就不会褪色。我知道。我知道。我要他死！公主，冷静。我很冷静。叶青梅的儿子必须要死，怪不得要把内骨交给他，这是要物归原主呀。以范闲如今的身份，陛下不会允许有人杀他的。可这是陛下欠我的。这么多年，陛下需要什么我就给他什么，他不方便做的事情是我在去做。他不愿意查的人是我在帮他查，是我，不是别人。我为陛下尽心尽力，就算他要我赶出京都，我也如他所愿。姑姑，这还没有完。就算我人不在京都，我依旧是陛下手中的利刃。他想飞翔，我就要袁宏道配合他。飞翔不是姑姑的意思。我为什么要飞翔？我和那个姓名的早就两清，是他想飞翔，要不然我也不会让袁宏道在姓名的身边那么多年。是我这么多年，陛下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可是他现在依然要那个女人的儿子把内骨从我手中夺走。没有这次，我不管陛下怎么想，我就是要范闲死。范闲在宫里，你想怎么杀他？是我的广信宫吗？是啊。我的广信宫，范闲住着，老洪走了，他却住了进去。等等，等等。其实换个角度想，以范闲现在的身份，最慌的应该是太子。我要他死。禀告殿下，皇后驾到。你们这帮传话，为何不早禀报？是我不让他们声张。怎么，不欢迎我来看你吗？母后，儿臣恭迎母后。都下去吧。哎，别关门，母后怕黑。母后许久未出寝宫，是不是这次
慌了。范闲的事儿你听说了吗？我正要去找您呢。范闲掌控内库，又入主监察院，他现在的权势地位更顺理成章。如若传闻是真，你怎能安心？先不说是真是假，即便是真也没什么呀。我跟二哥争，是因为二哥在抢他不该抢的东西。若范闲也是皇子，他姓范，即便全天下的人都知道他是我兄弟，他只要姓范，他就没有权利跟我争。私生血脉不入宗室，母后，就他的血脉，最多只能算内库和监察院的大权，不能落入旁人之手。那我更应该跟他一路了呀。他恨二哥，我也恨，这不天生盟友吗？如果我想范闲死呢？就是因为他的父皇血脉，因为他是叶青梅的儿子。这叶青梅不早都死了吗？这宫中嫔妃颇多，也不差这一两个吧？母后，叶青梅因我而死。叶青梅的死，虽然没人再提，但是我多少知道些。她当年不是死在皇后一族手里吗？皇后一族也因此遭到屠戮。那我们就等皇后出手，冷眼旁观不好吗？皇后的心机和手段我都佩服，可唯有这件事指望不上。为什么？因为她有自己在乎的人。你没有。我有。叶青梅，我要叶青梅的儿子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也就是说，杀叶青梅是您的族人所为，并非您亲自杀她。没错。那当年的族人都被他们残杀殆尽了，一夜之间，全族尽灭。那这事就算是过去了呀。过去了。那一夜，黑旗满城搜捕，甚至杀进皇宫，闯入寝殿。我想拦着，但是没用。他们在我面前撞翻灯火，让宫女遮住我的双眼，只有至亲临死的哀嚎在我耳边回响。灯火炬灭，乌云遮月，哪怕天那么黑，哪怕我的双眼被遮，但我还是看得见，全都是血，到处都是血。你觉得这些都过去了吗？那杀他，不是您亲自下的命令吗？重要吗？那这事儿就等于跟您没关系啊。对了，知道这件事的人应该不多吧？很少。那就更安全了。行凶者死了，往事烟消云散，那我完全可以跟范闲同仇敌忾，一起对付二哥了。凶手已死，烟消云散，可他们是我的家人，也是你的家人。可若是范闲发现了此事，和我反目成仇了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呀？母后，要不然您去跟范闲认个错。您看啊，这件事情已经过去那么久了，而且行凶者
已经付出了生命，那既不是您杀的人，又不是您下的令。如果我们那摊开了，给范闲认个错，这事儿不就等于过去了吗？你说什么？你让我给他认错？好，儿臣知罪。死了那么多家人，儿臣也是悲痛万分的。那二哥虎视眈眈的，正盯着儿臣。太子之位摇摇欲坠，我找范闲，让他助我一臂之力，我也是走投无路了，母后。好，你相信我，有朝一日，如果真的到了那天，我一定会亲手杀了范闲的，为咱们家人报仇。不是您从小教育我，说成大事者必须忍字当先吗？你说的全对，我很欣慰。原来你才是最像他的那一个。母后，儿臣这些话也只能讲与您听，因为儿臣是您在这个世上唯一的亲人了。好，你想要的都如你愿。别一直磕了吧，不合适。再合适不过了，你可救了他的命。那也没必要磕这么重吧。没事儿，他自己愿意。自从你救了他，程平天天提起你呢。对了，你伤口还疼吗？啊，没事了。哎，晕了。没事，歇会儿还能磕。这婉儿和若若呢？怎么没见呀？啊，若若啊，让太医拉去教医术了。你可真行，这开膛破肚那本事，这你也传出去？医术本就是救人。那婉儿呢？回家取些衣服啊，我想着还要在这儿住一些时间，顺便把轮椅也带来。轮椅家里也有。之前装病的时候，陈院长送的。传闻是真的。我不知道。若是真的，那程平跟你的关系就更近了一些。我真不知道。我想让程平拜你为师。要不等他醒了，问问他自个儿的意思。该喝药了。哎，没事，这事我能做主。啊。要不还是现在喝了吧。
干嘛非得下毒啊？放开我！放开！小范大人，告诉我，这宫里怎么还能下毒呢？这……小范大人！哎！走。怎么是你啊？宫点被贬，我临时顶一下，你安心养伤，刺客我来打。今儿可不止这两个，动手行刺的都是在广兴宫行走多年的熟人作案。我会把广兴宫的人彻底换一遍，行刺的事情也会告知父皇，定会给你个交代。多谢。要不要叫太医？啊？没事，他这还没磕完呢。我这边的情况您也看见了，三殿下跟我走的先，会更危险。你看啊，现在这朝堂上上下下，唯一能保护他的就只有你了。不用接着磕了吧？拜师心一定要诚，我们俩说好的，磕晕了算。刚才已经晕了，这不是醒了吗？醒了就不能算。您就不心疼自己儿子？为母则刚，再使点劲儿，我没听见响。陛下口谕，京都的人太多了，鱼龙混杂，是该筛一筛了。麻烦一问，怎么个筛法？请二殿下仔仔细细查一查府内上下是否有不该在京的人，若有，便立刻遣送离京。那还用筛吗？直接点我的名儿不就得了？公公放心，我一定认真筛查。口谕已传，老奴告辞了。公公好走，赶快让他走吧。公公，杀范闲可不是儿戏啊！不是我杀的。广兴宫动手那些都是跟随你多年的，虽然审完都说自发，没人信啊。我会蠢到用那些宫女太监吗？再说我知道范闲是学毒的，我还对他用毒？那会是谁？我是疯，又不是蠢。你意思是皇后指使的？这事儿不对啊！皇后杀人怎么如此儿戏？不好猜，我也懒得猜。姑姑，如今陛下逼你回信阳，打算如何应对啊？范闲要接手内库，必须要掌控三大坊，他一定会去江南。京都不好动手，可江南是个好地方。也不好说，虽然没了武功，身边护卫也不会少。叶流云在江南。怎么？大宗师会帮姑姑杀人？你猜？姑姑，你我联盟这么久，到底对我藏了多少秘密啊？姑姑这是打算亲自去江南等范闲？姑姑今日便乖乖的回信阳。范闲若在江南发生任何事，都跟姑姑没有关系。你好自为之吧，我今日便离京。那就不送了。我也再试试，如果能够在京都杀范闲，就不辛苦姑姑了。怎么杀？你要进宫？我也不蠢，
姨娘不用再装了，这些就够了。休养几天，很快就回来了。这可说不准。婉儿，范闲身世的传闻你该听说了吧？听说了。你说他会不会就此留在宫里不回来了？他一定会回来。你意思是，他身世传闻是假的？真假我不知道，但其实也没那么重要。傻孩子，这怎么能不重要呢？大婚时，我们是在范府拜的父母高堂，他姓范这件事不会变。你怎么知道？他跟你说过？不用说，我了解范闲，他一定会这么选。这孩子运气真好，能娶到你。是我运气好，才能遇见他。吁！怎么突然停住？这二表哥是范闲他们杀的你二哥林红。你二哥死之前，范闲便知道牛兰街刺杀的真相，他骗了所有人。请下车。灵儿也知道。你若不信，可以叫灵儿来当面对质，便知真假。你何时知道的消息？有段时间了。大婚之前你却不说，受人之托，况且那时候说没有任何用。你只不过是想借刀杀人罢了。至亲之仇，你不报吗？婉儿，你忘了吗？你姓林。停车！吁！这。老师这字真好看。倒也不用硬夸。哦，谨遵老师教诲。不用这么多礼数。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，怎能不敬？背篓都乱。话说回来，我也不知道有什么可教你的。你为人处事也有自己的习惯。我娘说了，从今以后，老师说什么我就做什么，绝无二话。那辛苦你，这封信帮我送到监察院。我去？不让我去？我听说监察院一天到晚血流成河，是真的吗？怕就还回。不，我听老师的。到了监察院啊，跟他们说，这封信寄往北齐。给北齐哪一位？海棠朵朵。老师，我懂了。你懂什么了？我一定好好保护这封信。你是不是误会什么？我现在就去。不用，这么晚了，明天再说。老师，我先走了，您放心，一定完成主刀。去。师母晚了，我先告辞了。完成什么嘱托？托监察院寄信给海棠朵朵。写了什么？苦荷大师有个功法叫天一道心法，据说可以重塑根骨。想想法子，看什么条件可以交换过来。